其实你要多注意旁边的边缘人。你很像是学校里面的核心辣妹，我觉得边缘人就应该跟边缘人在一起。你要知道自己想要什么。我找一个爱我的对象。废话，不会接话的人，那你就算了吧。通常不会接话的人，大部分来讲都是对你没兴趣。我最近发生一个很恐怖的事情，就是你知道，有时候我就懒得去尿尿，然后就尿到那个保特瓶，就是那种海洋水的那种保特瓶，很大。然后尿尿，我就把它放到床头柜，然后它就不知道被猫闻到里面去了。然后有一次在打扫的时候，发现它还在，那个尿还在，然后那个尿就上面就浮了一层细菌。知道尿放久了会变成细菌的。观众已经突然觉得太多资讯量了，就是你会懒得上厕所，对，然后尿到瓶子里面，然后就把它盖起来放到床角。然后被猫玩进去，然后那瓶就不见，然后就忘记它，然后最后发现它已经知道变成一个像地科胶水这种，要这是地核，然后这是水，然后这是岩溶质，然后上面就浮上一个霉菌，超恶。然后你知道我就想说不行，这样子直接丢回收，那阿嬷会受罪。对，然后就这样倒，就闭气，然后把它开倒到那个马桶里面，还那个细菌还把尿堵住。那大家是觉得为什么我们聊这个，对不 对？因为我们想像大小 S， 就先聊再进主题。对，先闲聊，就毕竟我们也陪大家走过了五年，对不对？大家应该很好奇我们的日常生活大概长什么样子。好了，今天还是有今天的影片主题，好不好？那就是呢，我们接下来同志点点名点什么呢？因为今天太多观众朋友都会问一个问题，就是到底要怎么样离开单身？到底要怎么样找到对象？对，我们今天不受于男或女哈，到底要怎么样找到一个对象？对，但是首先我想讲的就是说，其实单身也没有不好，单身很好啊。对，单身很好啊，就是不要急着因为想脱单而脱单，我觉得这个是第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所以今天要在这边跟大家推荐的就是比求神拜佛还灵验的交到另一半的方法。我先分享好了吧。好，第一点，大家讲说，我交男朋友我一定要去夜店哦，就是聚会什么之类的。是是是。大家第一眼看到说啊，夜店 dancer 好帅哦，那我一定要找这种男朋友，谁谁谁雅各什么要交到我的天才男朋友。但是其实，在一个交色场合，其实你要多注意旁边的边缘人。不讲话那一种，说不定你去跟他聊天，代表说哦，说不定会产生一些激情。是，对，不要永远只想要交一些光鲜亮丽的人。就是你自己要把那个眼光放在旁边的人。如果你是一个比较害羞的话，也是属于边缘人，那你可以去跟就是边缘人交朋友。不是，我不是说那个意思，你懂，不是那个意思。你很像是学校里面的核心辣妹，我觉得边缘人就应该跟边缘人在一起。没有啦，就是如果你也是那种比较属于那种边边角的人的话，你也可以跟那些别人交涉。你要找男朋友嘛，说不定有些人就是真的不适合你，或者是你自己看中你的那个对象，他就是没有想要交男朋友，然后你就硬要说人家是渣男。不能说我想交男朋友，全世界人就要跟我一样都想交男朋友。是，所以我觉得在聚会上面注意旁边边角的人，说不定你一聊天，哎，合得来。棒就来了，对不对？就是眼光不要放那么高，对，有点这样的意思。对，从自己生活中比较好亲近的人开始亲近，对。而且就算好，你跟边缘人做朋友，说不定边缘人也会认识一些好朋友。你们从朋友的朋友之间就可以去认识更多人，就像一棵树一样。那我在这边想要跟大家讲的就是说，第一个就是一定要知道自己想要什么因为我觉得太多人就是我想谈一段恋爱，但你问他说那你想要什么样恋爱，他又回答不出来。就我希望我找一个爱我的对象。废话。爱你的人很多，你的爸爸妈妈、哥哥姐姐也很爱你，你的狗也很爱你啊。对啊，所以我觉得你一定要想着我的这段恋爱应该是想要往什么样的关系发展，就是你会有一个美好的画面。是，那个美好画面它长得是什么样子呢？例如说，好，我要写下来，就是我喜欢的类型是什么样。我看到这种类型的时候，我都会怦然心动。然后我希望我的恋爱的状态是。他下班，我下班以后，我们可以一起去运动，可以一起去逛夜市。我觉得你就是要把这件事情列出来，这样当你去约会的时候，才不会变成是盲目约会。对，就是那个，就是怎么样，就射很多乱枪打鸟就省了很多时间，你可以更知道自己要什么，不要什么。我觉得这是第一点。我第二个分享是，千万不要在聚会的时候玩手机。所以有些人说我去夜店啦，我去什么，但是我都没有发生什么事，因为你都一直在玩灌木弹珠或神魔之塔。然后有些人去聚会的时候跟朋友吃饭就很爱玩手机，就发现他发现插不了话，但他也不去积极主动，他就开始玩手机，然后就没了。然后说朋友又交不到男朋友怎么办？我去相亲啊，但是
就是没有人跟他，因为他太自闭。你去聚餐的时候就把手机开飞哈。而且我觉得在现代这个社会来讲，好好的聊天是越来越难得。对。那我觉得我的下一个让你可以比较快脱单的方法是，请去了解自己喜欢的人喜欢什么。虽然那个可能不是你原本的自己，但是起码做努力了嘛。对，你改变一下你自己，然后去亲近别人。不然就是如果你永远不是他喜欢那个样子，他就永远不会喜欢你。对，如果你想要保有自我，那也是很好事，但是就是不要怪天怪地怪社会。但有时候也不能太做自己，对不对？在感情里，这就要认识人的话，就太做自己的话。而且现在不是大家就会说，例如说啊，幸好这一波疫情，所以我可以在家隔离，不用社交了。其实谁社交不会花能量？哦，对哦，谁社交是不花能量？你到底为什么不用花能量就可以交男朋友呢？那我就是一个问号。那就是老天给他的一个缘分。就如果你不是那个幸运儿，你就要想办法要改变一下自己。是，好，下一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定要主动、主动再主动，因为爱情不会像车祸一样说撞就撞，对不对？你清单都列好，他就是我喜欢的人，是，嗨，就开始了，就开始。有些人就是旁边看，但回家发现找不到他的 IG。就错过一段恋情，就像很多人说，为什么他交不到女朋友，所以你没有主动出击，别人也不会想要主动出击。尤其是如果你喜欢那个人很内向的话呢，那就是永远不可能了。你说事后，例如说我很喜欢 Josh， 然后我都不敢在现场跟他聊天，然后事后再跟 Josh 敲。今天一直看到你，今天看，其实人家大部分人会觉得说，你为什么不现场？对，你为什么不现场？对不起，我太没礼貌了。再一次。为什么你不现场来跟我讲话？为什么你要私下说今天一直都夸你，你好可爱？我为什么不当下跟我讲呢？当下你说，那我是可以请你喝一杯酒吗？你好可爱之类就好了。但有些人可能说，我觉得 FJ 我真的没办法跨出我这一步，我从高中就很内向。如果你真的是这样子，你其实讯息我们还是会回。对，会吗？我会，因为有时候我去健身完以后说，好巧，在哪一个健身房遇到你，我就说，那下次可以一起练。其实我会这样子讲。对啊，对啊，对啊。对没有啦，我说那个啦，他啦。哦，他。对啦，他啦。没有人在聊你。对不起，又想闲聊了。他，我说他，如果说 FJ， 我就是看到我喜欢人，但是我就是没有那个心，我就是没有那个冲劲，怎么办？但是我很想要一段感情，那怎么办？我觉得就是试一试，但是不要让对方觉得不舒服，因为最近新闻沸沸扬扬，就是有一个路上的搭讪狂魔，你知道吗？我知道。对对对，我觉得你就试着去跟他讲话，但不要让对方觉得不舒服。那你觉得如果对方有意思要拒绝你的时候，你也要有一个看脸，只要看他脸色，说他可能对我那没兴趣，那就算了。对对，也不要灰心。对，然后也不要就是说硬要死缠烂打。还有另外，我觉得一定要有一点点幽默感嘛。幽默感，因为别人觉得你很好玩，就会想多跟你认识，这是我谈恋爱的必要的招数。要幽默感，而且幽默感或者是自嘲，常常可以化解一些尴尬，人家反而会觉得你很可爱。对，但是如果遇到就是那种真的很不懂得阅读空气的人，那有时候就是会遇到这种不会接话的人，对，不会接话的人，那你就算了吧。通常不会接话的人，大部分来讲都是对你没兴趣，因为如果他对你有兴趣，他一定会想要办法接话。对，我觉得这也很好，对不对？例如说，我之前就列了一个清单，我希望对方是幽默风趣的，结果你跟他聊，发现他根本就是一个无聊的人。对，你就会觉得啊，幸好我列这个清单。哦，对，他这么无聊，那真的算了。长得再好看，你也会觉得说打妹。那你有下一个呢？就是我觉得谈恋爱最重要，最重要，用你自己的温度去温暖。哦，对。就是你给别人温暖，别人一定会给你温暖，除非那个人很冷血。对，这个东西就会变成是你是真的在跟这个人交流。对。對，但如果你给那个人温暖，那个人没回你的话，那就算了。就像你发传单没有人拿一样的意思。对，我还是觉得单身其实真的不是一个问题。单身不是问题。对，你也不要把就是说哦，为什么我现在已经几岁了还是单身这件事情，也不用看得太重。如果你到现在这个阶段，你一个人是开心的，你的生活是你自己想要接受，那就可以。对。也而且很多人都是那种交往两年后，好怀念单身的日子，他就会到时候就会有人羡慕你了。单身的时候，然后看着别人的感情故事，你不会有时候也很清楚，好险我不是那个人，对，好险我不在那里面，对。但是不要觉得不是单身一辈子好，就是一定要去尝试啦，哈。对，一定要去尝试。笑吧。有一天警察追着小偷走进巷子，然后警察就这样子，讨厌啦，死巷，死路不通，死路不通。被小女孩追，猜个成语。被小女孩追心刺骨。紧逼在后。
拜拜。这好像诸葛亮会讲的黄色笑话。诸葛亮年轻一点就是长你这样子。